好，继续看一下万科争夺战吧。昨天有香港媒体报道说，国资委和证监会不满华润在万科股权战当中的行为，不过这个消息没有得到两个部门的官方的证实。法律界人士向记者表示，目前万科各股东的行为都在法律的框架体系之下，所以监管层不应该过多的干预。港媒援引国资委人士称，国资委对华润在万科控制权争夺战行为有很大程度保留意见，该说法与此前国资委副主任肖亚庆只要有利于深圳的发展，有利于企业的发展，我们国资委就支持的表态有一定差异。此外，报道援引证监会消息人士称，如华润和宝能作为万科两大股东被发现有非法行为，他们将受到惩罚以及冻结股东权利。业内人士分析，上周五证监会已表态要对相关事项进一步核实，如有违法行为将进行惩处，也属监管应有职责。除此以外，监管各方不应过多干预。对于他们本身这个股权之争的话，我感觉是不建议过多的去干预啊，因为这个目前呢，像宝能也好，或者是华润呀，他们都是按照公司法或者是这个交易所的这种规则来走的程序，所以这个本身是没有问题。那监管层这块，他如果是从保护中小投资人的这个角度的话，他可以关注一下，比如说信息披露这块是否这个合法合规啊，如实披露啊，对这块的这个信息的监管还是有必要的。6月27号，深交所分别向华润和宝能系旗下聚盛华公司下发关注函，说明其是否存在一致行动人关系。公司治理专家高明华表示，市场监管层的介入应以保护中小投资者权益为出发点，而对于国资委而言，如果在股权争夺中可能造成国资流失，必然要进行干涉。比如说你高价买进宝能持有的股份，那可能他就要评估一下，这是不是涉及到国资的流失，因为他肯定想成为第一大股东啊，这是从华润自身角度来说啊，甚至包括国资委的角度来说，他恐怕都希望华润能够回归第一大股东的地位。但怎么能够成为第一大股东，怎么回归第一大股东，那么更多的恐怕就要合乎规范。高明华认为，由于万科复牌面临股价下跌预期，除非宝能低价转让，否则从国资监管角度，华润接手宝能持股可能存在较大难度。而不论是华润还是宝能，此次对万科控股权的争夺都反映出 A 股市场在法律不健全情况下的一种不合理现象。因此呢，他一定要各方，可以说各方要争夺控制权。控制权的不仅是获得财务上的收益，他可以通过调配企业的资源来获利，而这种调配企业资源往往损害其他股东利益。